经有了。我给你磕一个啊，你一定要上来啊！哎，来了，中了，上鱼了！台风过后，要么爆掉，要么空军。这个地方出的金枪，一条就可以直接上岸回本。看看我这一条有多大！哇！炸！这一条就可以换一个60斤的大张红大石斑。你看看，这叫以小博大。现在我就把它给换上去，靠你了，大哥。走，而已放下，坐等大破。一条完整的石仔，看看能不能换一条60斤的大石斑。哎，终于了！我刚才我想找一下底，我就弄下去了。然后到了底之后呢，这是过底了，我就往上收。解口，石斑，真有可能是石斑，真的。因为这行啊，哎，不对，它刮住你了，刮出来，来，给我，刮在一起。哇，好大！这不是我的，原来我只是个搭子。这个张红啊，还是要吃这个活饵，要挂一条大的猴。走你，让他带着希望下去。哎，来了，中了！虎哥，快，虎哥，抑制住我的心情啊！哇，绝剧目！来了！哇，这么大的鱿鱼！来，老天保佑！这辈子都没有中过成功，这辈子都没有中过大的，快来帮我！张红，好，耶！上来了，耶！这个鱼还不如你的鱿鱼值钱呢，哥哥呀！0，来条大鱼行不行？鱿鱼好钓啊，张红不好钓。师傅说的对，鱿鱼好钓，张红不好钓。终于我的杆子也有动静了，是不是？虽然不是很值钱，但是它预示着一个好的开端，对不对？我能逮着它。感谢大哥送的活鱿鱼，兄弟啊，靠你了啊！下去使劲游啊，使劲活。这里面底钓的大张红，一条都得20-30斤，要么不中。哇，老田来了！哇，你看，都开始剩鱼了。这时候我觉得我们有希望了。中了！啊！哇，走一个，耶！多少斤？50，虎哥成了！爆肝，嘴太臭了！又来一条，走一个，耶！多少斤？这个是10斤。虎哥刚刚钓了一个30斤的。虎哥，你那条鱼呢？我那条鱼在箱里边，待会儿给比一下啊，比一下，看看。哇！哇！这两个。来，虎哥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啊！虎哥是虎哥的，我是我的。老弟，老姐，我从来都没钓过30斤以上的。我的鱿鱼不动，我自己让它动，不就行了？虎哥又上了，走一个，耶！我到他那儿摸摸手气，好，哎，来了，漂亮！他不动，我让他动，发财了！我这条比上一条大，50，我现在已经魔怔了，漂亮！这个没有50，有15，啦，赚钱了！我不知道该怎么去花。果然台风天之后，要么是爆钓，要么是空军。看来我们非常幸运赶上了爆钓。来了，打！我们是不是掌握了一种技法？他不动，我动。哎呀，发财了！发财鱼！哦，你这两个都大了啊！耶！哎呦，越大啊！越来越大了，兄弟们！啊！哇，这个大，哇，收不动！哇，收不动！收不动啊！挂到了吧？哎，是这个大，这个真的假的？看就往油井里钻了，是吧？直接就钻油井了，收不动。上来就没事，啊，没事，往上走了，走1米出2米，往上跑了，跑了，跑了，啊！行了，
老板啊！太大了，又跑了，这可太大了，太大了，太大了。我说怎么收不动呢？角度直接往右边翻了，这个线直接断掉了。哇塞，王哥又中了！哎呀，虎哥也中了！还不小。天灵灵地灵灵，给我一条50斤大石斑行不行？哎，来了！老天保佑，一定要上，不要跑，上！我给你磕一个啊！你一定要上来啊！给你磕一个。30有了，不能说我30斤有了。30，再磕一个。我看到鱼了，我都不感觉也是不大的。哎呀，好嘞，没有想象中的大啊，但是顺利的把它给搞上来了，不小。这我至少10几斤吧？虎哥这得值多少钱？500，能卖500，你信？靠岸了，这码头就可以卖鱼，看看我这张红能卖多少钱？虎哥，咱的鱼呢？我的张红。行，刚你交了4箱啊！这人太多了，这怎么卖呀？这边有微商，有码头收鱼的，你就批发给他就行。就这个，这是微商。哎，小姐姐你好，大鱼贩子来了。啊，你们是收鱼的是吧？哎，对，你看这4箱都是我钓的。这么多呀？对这么厉害啊，哇，可以，这个张红最张红也可以，最轻的都是10斤的，重的有20多斤。你看这有2、3条，这个1箱都是鱿鱼。可以，我都要，可以都给我，都给你。看好了，对，箱盖上啊，哎，要好嘞，保鲜啊。好嘞，帮我保鲜好啊。你们俩一会儿我得拉走。对，我先把我的张红那个都卖了。好了，你称一下这个张红一共。立马先上车。好，按照我们这个市场价哈。还有一个，来一个。来，1800差不多，1780。1800。对，来2条。对，刚才1800，现在1600。3件4。对，直接转给我。对，是的。1半的船费，才5条张红的1半的船费就可以来了，到手。光张红就卖了3件4，这批发比零售还赚钱。咱还有这么多其他的鱼没卖呢，这一趟啊赚大发了。这个海钓啊还是有赚头，有搞头。